凡人呢有一个特点，就是说我们不希望我们的打戏是站桩、喊招式名、贴图。我们动画的话，我希望人、特效还有动作它是一体的。所以呢，我们经常喜欢做的是一边飞，一边转，一边发招，一边炸。大家好，今天我们请到了《凡人修仙传》的动作导演穆宁老师，穆导好。Hello。那我们说起武打戏呢，其实可能我们的第一反应都是像甄子丹、成龙等动作明星出演的动作影片。那想请问您在做《凡人修仙传》的动作导演的时候，有没有什么和传统武打动作片不一样的地方？您跟我们分享一下。主要是我，跟甄子丹大哥学了很多年。然后他的一些实打的拳拳到肉的一些功夫片，然后再加上我们凡人修仙的一个题材，我会把它用自己的思维和这个剧本，然后再融合到里面。比如《凡人修仙传》这一部戏的那个风月当时跟韩立设计的就是让风月稍微拳拳到肉的感觉，然后打得比较实，然后让风月这个人物稍微强一些。然后后来这种拳拳到肉的就没有那么多了，都是要一些飞行啊，然后遁速啊的一些状态。所以这就是跟传统的武打片不太一样的地方了哈。对。所以我还想到一场具体的戏啊，就是温天仁雪山大战那场戏。就说如果从这场戏举例出发的话，您看是怎么设计出来如此精彩的打戏的？枪术是百家之王，然后呢，碰撞出来的还有一些飞行，在连贯的打斗当中，然后实现了现在观众可看到的一些片段，大家都蛮认可的。但我又看了很多遍，其实还有很多需要再发挥、再更好的一些元素在里面。那比如说咱们现在韩立他其实已经到了元婴期了，那他以后元婴期的打斗，包括甚至说更高境界化神之后的这些打戏的设计，您有没有什么想法能跟我们分享一下？第一点，我是不想太依赖 CG， 然后和传统的武术还有一些肢体上的碰撞，这些可能还会在。如果是那种全都是用 CG 来去展示动作的话，其实看过几场就腻了。所以说我们还是会保留这种对撞的这种感觉，肢体上的一些接触，对，就不仅仅是法术上的对冲。是的。第一次接触凡人的时候，其实我们那个时候一天也就拍一个镜头，然后非常难，然后还好是王总给了我们很多的支持，然后让我们寻找了更好的一个方案和体系。我们最近加入了长镜头，那这个长镜头大家的配合，比方说威亚，比方说动捕的替身和演员，然后比方说摄影，然后去贯穿一镜到底的感觉，其实往往都会有瑕疵在里面，就是一遍一遍的去卡那个时间，可能再精准啊怎么样，但我觉得这个再难还是挺开心的。
Hello， 大家好，那现在我就要去体验一下威亚了，带大家第一视角看一下咱们的这个打戏究竟是怎么拍的。这是上威亚之前，咱们就得需要穿戴好这样的装备。跨这个位置是能感受到重量的，所以咱们的动作演员真的非常不容易。好，那我们现在就辛苦木导来吧，来指导一下我们这个第一次首飞。好，放，往这边来点，来。好。然后我们准备飞了啊，来，准备啊，来，1、2、3，走，手打开。找到飞翔的感觉了吗？找到了，感觉已经克服了。哇！棒！辛苦木导，您的指导太专业了，太专业了。我觉得真的是亲身飞一趟才知道，咱们的动物演员和我们整个就是武打的这一块是真的非常好的一个呈现，是需要非常多的努力的。是的。我们也把掌声送给我们的老师们，真的太感谢了，太感谢了。